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有灵 CG。今天我们来一起学习循环边。循环边是 3D 建模中相当重要的一个概念。当我们给模型添加细分表面等修改器时，循环边不仅影响布线走向，而且会影响模型的细节。在硬表面建模中，我们依然会把循环概念应用于网格以及建模细节当中。在 C4D 建模宝典中，作者用这个人物的头像作为举例，可以看到循环边不仅仅出现在了耳朵、鼻子、嘴巴等结构中，而且它影响了整个面部的网格布线走向。基于循环边，我们就可以很轻易地添加具体细节，比如环切、倒角等。在建模中拥有这种可控的循环边十分重要。这种循环边会提升四边形布线走向，因为它们都是以对边来驱动的。但循环边不一定完全要闭合，比如这个模型，我们选择循环边后，旋转一下模型，发现到这里就断掉了。循环边不仅支撑了模型的平面，也同样影响模型的锐利情况。下面我们就看一个具体的例子。首先，我们创建一个立方体，然后给它添加一个表面细分修改器。这时，你会发现，我们的立方体变成了一个近似球体的样子。如果我们想让它依然保持立方体结构，这里就涉及到用循环边卡边的一个方法。我们点击这里，关掉实时显示，进到编辑模式后，全选，按 Ctrl 加 B 键执行倒角。这里参数我们设置段数为2，形状设置为1。可以看到，现在我们给立方体的各个边角分别设置了循环边，从而使得立方体在细分下依然可以保持锐利边角。接着介绍一下循环边基础原理。最常见的循环边就是这种环形结构，通过按下 Ctrl 加2键，可以很方便的通过环切创建循环边。这样一来，我们就分别在外部和内部创建了2层循环结构。当然，循环边不仅仅只能应用于这类环形结构，方形结构同样也可以创建循环，比如这类。下面我们就来学习几种创建循环边的方法。第一种，内插面法。我们选择中间的4个网格，按键盘按键执行内插面，这样就创建了一条循环网格。但带来的问题是，这几个顶点都是极点，所以我们在边模式下按 Option 加鼠标左键，并不能进行连续的边选择，因为遇到极点被断开了。同样的问题，内部的这一圈边也因为4个顶点都是3星极点，导致无法进行连续选择。不过，我们可以选中内部的这4个网格，将其删除掉后，使得内部的边成为开放边。因为在之前学到开放边在软件内会被当出特殊情况对待，所以内部的边就可以连选了。这种方法还适用于不规则的网格，比如这里我通过按住 Shift 键加选了不规则的网格，然后按键盘按键执行内插面，一样可以获得不规则的循环边，甚至还支持这种嵌套操作。通常我们可以选择网格后，利用内插面的方法创建边缘线的卡边，以保持我们的边缘线锐利。其次，我们可以选择边缘线后，按键盘的E键向外挤压，也能实现卡边效果。不过这种方式带来的后果就是我们的网格整体变宽了。第二种方法就是倒角法，我用鼠标线加选一条不规则的路径出来，选择好后，按键盘的 Ctrl 加 B 键执行倒角。这里我将段数调整为1。可以看到，也很轻松地创建了循环边。不过问题也很明显，就是创建了诸多的极点，也同样会导致线不能连续选择。最后，我们来学习如何更改循环边的走向。这里我创建了一个默认的循环结构，在编辑模式下，全选这个结构，按下键盘的1向下挤压，随后我们选择上面的这些面，按1向上挤压，这样我们就创建了一个这样的循环边。现在我们不想让循环在这个拐角处拐弯，而是希望它能沿着面继续向背后的面寻找，然后绕着背后的面走一圈，继续回到上面的这条边上。在这里，我用标注线大概标注一下线的走向。当寻找到对面边的时候，我们需要将这条斜着的边给融并掉。在 C4D 中有比较快捷的方式可以做这些线，但是在 Blender 内我不是很清楚，所以首先选择这些受影响的边，
然后按鼠标右键执行细分，在这些边上就可以创建对应的顶点了。随后我们切换到点模式，接着用鼠标点选这些点，挨个链接起来，最后再将斜着的边给融并掉就可以了。这里我就快进一下好了。OK， 至此我们成功的更改了循环边的走向。以上就是今天的学习内容，如果觉得对您有所帮助，还请点赞关注，谢谢大家，我们下一期再见。